草原竟然变成美食天堂，羊儿们正式开启幸福生活模式。别打着我，妈妈，我要什么？是懒羊羊的妈妈，竟然是。小灰灰可怎么办呢？妈妈明明是我的，我终于成为羊村永久居民了。又是灰太狼的抓羊火鸡，快到我的碗里来吧！啊，青青草原趣事多，今年更神奇，更快，更高效。灰灰，我在这儿。羊羊灰太。